宝快要消失在荧幕里面了。剪刀吸血管拉迪赛，还有这一次的秘密武器，这个牙线胶带。为什么要牙线胶带呢？因为上次很多人说我们的泡泡屋不够大，所以我们是要做给大家很大、很多、很满，好不好？做好做满，好不好？那这次我们要让泡泡更明密，所以我们要做一个小小的改造，就是要利用这两根吸管，我们要让这个头呢，它出气口是能够分散的。所以呢，你放在桌上。利用刚刚那些吸管呢，我们做出一个像这样子，哦，像这样子的头，有没有？吸管有点像那个莲藕，有没有？接着呢，我们要把它接在我们的管子上。我想把这个好大哦。对呀、啊，好大哦。小宝，接下来我们要去哪里？去哪里？浴室。要去浴室，好不好？浴室。我们去浴室开始用泡泡。Go go！ 接下来呢，我们要把我们浴室做改造，因为我们浴室会有排水孔，然后不容易让泡泡堆积，所以我们就要用刚刚的秘密武器——养生胶带喽。接下来呢，我们要加入我们的配方喽，小宝。哎呦，今天用不同的配方吗？宝宝泡泡露，直接打开吧。我看一下有多少。好像好像没有很多哎，好，加下去，加下去。我的果，橘子。
啦啦啦啦。爸爸，爸爸画不画画不大？拜拜，我可以切你吗？不可以，我只敢吃。我只敢吃。